既然要说业力因果，那都是直指众生现前性中的造作，众生的业性呢，它就是造作，所以才有业力因果。因为业者就是造作相，本来自性，本自具足，性中以性恶，就是他明白一切恶，见到邪师说法跟犯罪分子的时候，当下你那一念心中所起的，就是你将来在世间上所成就的业力。所以能见不是过咎，诸佛一样能看到一切世间，尤其是众生的秽秽恶恶，那你不能说是诸佛的业力恶。能见恶处，就如镜子正在照见所秽浊处，你不能说镜子秽浊。所以本来能骗一切法，所以在恶处他能知道什么是善，在恶处他能知道如何导正于善。这个在觉心上来讲，一体还是觉。之所以能够成就如是作用，是因为你站在的是根本清明的觉体，它超越一切善恶。超越善恶处，他才能够明辨一切世间善恶因果。既然如此，现前眼前的这种显见、现见，你之所以认为说是邪师说法，那一定是你还有多分的种种心中的力量是随其牵流，或者是随其种种作用在这边翻搅，那就是受业。但是跟护法不同，你知道是邪，所以你就能够为这个世界上的圣教能够证明什么是正。那见邪见恶之处，不过说是当下你修行的善根积聚的资粮而已，就不是你所谓的真的，就是认为看到种种不好的就是你业力显现。那既然要说业力显现，就问你还在上面牵流没有？